今天继续钓小河沟，这条小河也就10几米宽吧，而且岸边好多水草，水也比较清澈啊。这个地方我没有钓过，我们打几个窝点试试，看有没有大板鲫。没钓过的地方，我一般都是打半杯窝料，先试试鱼情怎么样。如果说上鱼好或者鱼大，再补窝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个草头就不错，这里做一个窝点。这个小草洞也挺好的，这里也做一个窝点。上鱼，我去，打窝才半个小时哈，就上鱼了。不过这种小河沟一般发窝都比较快，半个小时发窝也正常。而且现在温度也高了啊，今天20多度。哇塞，这鱼皮毛漂亮，金黄金黄的。来，下去就吃了。看来这个鱼很饿，这个地方水很清哈。这个窝点有水草，这个鱼还敢进窝吃钩。如果说没有水草的话，我估计这个鱼就不敢进窝了。这条可以啊，漂亮，可以啊，可以。来，下去就来啊，下去就吃了。啊，这个地方环境是真好，山好水好，啊，鱼也好，啊，就是目前为止还没有钓到大板鲫。这个地方有没有大板鲫还不知道啊，水比较浅。这条也不错啊。哟，这条也可以，这个窝点也出鱼了啊。其实这个窝点离岸边都比较近啊，然后水也比较浅，半米到60、70公分吧。这条也不错，这会儿钓的个体都可以哈，虽然说不是很大，但也不算小，可以。来，刮了一下草啊，草头这个窝也出鱼了啊。草头这个窝水要稍微深一点，大概有个80、90公分吧。这条也不错，这个地方钓着鱼是真舒服，而且没有看到有别人钓啊，就我自己一个人在这里钓。又来一条，这个窝点挺香的啊，这会儿这窝出了好几条鱼了，而且都不小，都得3两左右吧。啊，这个窝还水还不深，因为周围有一圈蒲草，所以说这个地方挺藏鱼的啊。又来了，草头这个窝也挺好的啊。水清的话，一般水深一点的位置出鱼会好一点。啊，这个草头这个窝到现在为止没有出小鲫鱼，其他窝点还偶尔出几个小鲫鱼。这个窝点不错，这条也可以啊。反正这个远窝容易出大的，水也深一点，正好也是草头，这种还可以啊。连根了啊！连根这几个都不小，这个窝连根3条，都得3两左右。这种就不错啊，这种就可以。开渔获，钓了不多，就钓了这些。这个小河里面水太清了，就很多地方都是能看到底的。一看这岸边的位置啊，半米多深啊，清清楚楚能看到水底。所以说也没有太大的啊，大的也就3、4两吧。这个小桶半桶左右，5厘斤鱼吧，估计。这种还可以，3、4两的有几条，小鲫鱼特别多。这种可以的，还有这个，你看小鲫鱼好小，这个地方也能钓一下哈，但是没有太大的。这10来条还可以啊，然后这些就太小了，这些我们放回去。